朋友们好，我是陈姐小妙招。夏天天气比较干燥，容易引起肺热咳嗽。肺热咳嗽用饮食来改善，今天就分享给大家缓解肺热咳嗽的食物，跟着往下看。丝瓜是蔬菜之一，营养成分较多，很多人喜欢，对肺热咳嗽有一定功效。丝瓜粘液中含有一种燥火成分，被人体吸收，缓解肺热咳嗽有很好作用。丝瓜和豆腐吃有利于弹开胸块疙的好处。鱼腥草是一种草类植物，也是一种中药材，天气干燥引起肺热咳嗽有很好作用。鱼腥草中含有月桂烯、月桂醛还有绿素等物质，将鱼腥草煮成汁来饮用，能够缓解咳嗽带来的痛苦。枇杷叶，枇杷含有丰富维生素 C， 保护心血管受到伤害。枇杷叶能够清肺热，治咳嗽化痰。枇杷叶含有苦性润肝，泡水后会产生氢氰酸，枇杷叶水喝了后咳嗽有很好的缓解。缓解肺热咳嗽有很多种食物，食药同源，不伤身体，没有副作用，好好利用起来。好了，喜欢的点赞、评论、关注、转发，谢谢大家。